二，这边有答案了。一，好，请亮答案。寂寞，寂寞无害，单身无害，失恋无害，还是寂寞？寂寞无害。害，正确答案是。我爱过，错过，却寂寞。等一下，该不会柯鹏宇这一组已经要满心了？有可能啊！来，还摸一片，抽一个，抽到重复的吧？你们现在缺什么？缺一个一。哎，要抽啊！重复了。二 ，OK， 加油！下面一题，请出题。以我破原唱人哦，靠！神奇哦！你的心到底应该很快开郑中基演唱会，小鸡哥。哎，小小鸡。赤裸裸沸腾的思绪，一盏灯。哇，记得哎。哎，真的感偶啊。亮到天明。Sorry， 我不能唱。三二一，亮答案，叫做《相思无用》。哦，知道哎，这个很难哦。哇，好难吧？没有人对，没有对，没有人对，《相思无用》。好，歌词给原唱人唱一下。原唱人来，小小鸡。相思无用，我相思无用。带上舞蹈，舞蹈。对我是一种太阳。绝人之路，找到你的一条方向，没错没错，对啊，这个歌路啊，而且是好听的，可以好听的好听的，要找到适合。我就跟露露来讲，我跟你讲，露露如果发一张闽南语唱片，一定大众，真的哦，亲和力就够嘛，要啦，台语歌，那在台语要筹备一下，江蕙的歌哈，每一首江蕙听到。都哇靠，惊艳！哎呦，怎么样？为什么？怎么样？真的吗？哇，太好听了吗？能讲话的人都能唱歌，对不对？啊，给自己有信心很重要。